今天咱们搞一台潜水泵拆废品啊，看一下这个大潜水泵啊，收废品收来的，有个标牌，看看质量90公斤，山西省啊生产。拆解这个东西今天啊2.5块一斤收购回来的，看看做废品拆解会怎么样？称一下重量，90.8公斤，标的还挺准啊，标着90公斤。收废品来的价格是454块钱。看看这一种啊，这是潜水泵，应该前节没有了啊，就后节。看看这个价格收来做废品拆解会怎么样？下面开整。
下面咱们看一下完活了啊，称一下这个铜，看出多少。看一下出的这铜，6.15公斤，10多斤铜啊。但这个铜有皮儿，看到吗？有一层小皮儿啊，咱们给它处理一下，把这皮儿给它去掉。看一下这个铜啊，咱们给它加工了一下，这样卖就不扣称了。5.5公斤啊，这会儿铜价也不错啊，319块钱的铜。那么还有啥呢？剩下这些就是铁了啊，没别的。还有80多公斤铁，我刚算了一下，这个东西不去人工挣了不到100块钱啊，90多块钱，还可以啊。看这潜水泵没有前节了，拆解价值还是蛮高的，拆解价值达到了将近6000一吨。你们可以按照自己卖这废品的价格来计算一下。很多朋友说啊，这还有个转子，这个转子，这一个转子没啥用啊，这是铝的。像瞅着转子啊，就瞅这就行。看，这啊一划是铜颜色的，这根转子啊，它的价值也不菲啊。但是这个是铝的，如果是铜的，价值更高了啊。好了，感谢观看啊，这就是今天咱们给大家拆的这个潜水泵，它的拆解价值。点红心加关注，给大家分享更多的废品拆解。